收看老包电影，今天为大家介绍的是一部捕捉就不会死的电影《战力汪洋2》。老麦和小美带着他们的宝宝开车行驶在高速公路上，他们正赶去和几名老友聚会。到达目的地后，众人在沙滩上寒暄一番，便拿着行李上了船。一行6人叽叽喳喳，兴致很高。船长和老麦的基友都带了自己的女朋友，大家品着红酒，吃着蛋糕，在微风吹拂下向大海深处驶去。中午烈日当头，男人们靠在甲板上晒太阳，船长的女友主动提出下海游泳，自然没人反对，大家下饺子一般跳进海里，享受冰冷的海水漫过全身。但小美不愿下海，老麦没有强迫她，还留在船里陪她一起逗孩子。宝宝没一会儿就睡着了，两人只好走上甲板聊天。没聊多久，老麦突然使坏，抱起小美就跳进了海里。小美吓坏了，当年她的父亲就因为溺水死在她面前，因此她患有严重的恐水症。入海的瞬间，小美眼神呆滞，整个人漂浮在海面上，不管别人怎么喊她，她都无法回应。朋友们慌作一团，他们手忙脚乱，打算把小美送回船上。可这群傻子忘了一个很重要的问题，他们跳水的时候忘了放救生梯，而船体又远远高过水面，他们等于把自己推上了绝路。众人在海中不停挣扎，尝试多次也无法碰到甲板边缘。基友的老婆体力不支，她感觉又累又冷，便趴在海豚玩具上休息。基友看着玩具心生一计，他打算踩着玩具爬到船里，但结果是人没上去，玩具还被他踩漏气了。没辙，众人又把视线放在了船头的国旗上。老麦卯着力气抓住国旗，大家都看到一线生机。可令人绝望的是，国旗质量太差，并不能负担一名肌肉男的体重，瞬间被撕成2半。而另一边，小美终于回过了神，大家凑过来好生安慰，这才让小美定下心来。但比起自己，小美更担心船上没人照顾的宝宝。时间1分1秒地流逝着，众人为了保存体力都不敢讲话。突然，一阵刺耳的铃声传来，竟然有人给基友打电话。基友的衣服就在船头挂着，一伸手就能掏下来。可船长女友由于太过激动，一直想抢手机报警，二人你争我抢，导致手机进水，无法使用。气得基友把手机直接扔进海里。无奈之下，大家只好另谋他法。他们试着把身上的泳衣都脱掉，系成绳子爬上去。老麦则潜进水里，想从船体下方找突破口，但无一例外全部失败。老麦还意外撞伤了头。基友在多次打击之下十分愤怒，他掏出一把匕首，想用匕首借力以登山的方式爬上去。船长一看，连忙上前阻止，毕竟是自己的宝贝船，不能由着别人胡来。他在水中和基友一同争夺，但意外发生了，锋利的匕首划破了基友的肚子，鲜血瞬间蔓延开来，基友就这么稀里糊涂的死了。而船长的女友则害怕鲜血引来鲨鱼，独自向大海深处游去，最终体力不支，沉入海底领了盒饭。老麦很生气，他恶狠狠地揍了船长一拳。难道兄弟的命不如你的船值钱吗？船长也很后悔，但此刻他只能沉默。很快太阳下山了，在落日的余晖下，基友的老婆也离开了。他觉得反正都要死，不如搏一搏，便独自一人向岸边游去。祸不单行，入夜没多久就下起了大雨。老麦由于体力不支和缺氧，死在了磅礴的大雨中，只剩船长和小美还在海面上浮沉。最终船长想了一个办法，他把泳镜的镜片拆了下来，卡在船体的缝隙里，自己则紧紧握住镜片，防止脱落，并让小美踩着他的手爬上甲板。历经1天，死伤数人，小美终于获救了。她放下救生梯后，果断地冲进房子里看自己的宝宝，幸好宝宝安然无恙，小美这才放下心来。但令她意外的是，船长没有上船，相反，他觉得害死基友十分自责，便准备自杀。小美怎能坐视不理？她当年没能救下自己的父亲，绝对不能让往事重演。于是她果断跳入水中，想要救下船长。可大自然用实力告诉了小美，什么叫残忍。2人双双殒命大海，无人
生还。风雨过后，终于迎来了晴天，一艘渔船经过，将宝宝救走，影片就此结束。战力汪洋的第二部试图营造出一种人为的困境，来加深观众的恐慌感。没有鲨鱼，没有反派，只有残酷的现实和窘境。但影片描绘的未免太过于荒唐。尽管在影视作品中，我们可以不追求真实，但也不能太过离谱。假如你面临主角们的困境，你会用什么办法解救自己呢？以上就是本期老炮电影为大家带来的内容。老炮电影，每天都有新东西。